那么庞大，你们要怎么和他们作战呢？用这个哟。啊，那个冰凌冰凌可以拿下来。这不是布灵布灵，是布灵布灵飞镖。有什么区别吗？用布灵布灵飞镖切掉巨人的小裤裤，他们就会羞愧而死。哎，不是清后镜吗？如果碰上了不可避免的近战，我们就会使用我们最锋利的武器，我们引以为傲的鼻子。啊，那美工刀是用来干嘛的？啊，你是说这个吗？它是用来和这个纸配合使用的，只要用它把纸裁成适当的形状，就可以隐藏在森林之中了，很方便吧？欢迎来到我的城堡，这座城堡建立在云海之中，出入只有正门的大桥可以通行。哇，比我家的皇宫壮观雄伟多了，里面也好有气势。去给这位小姐换一身衣服。遵命，王子殿下。这件衣服布料是不是略少？怎么会，蛮不错的呀。你先擦擦鼻血啊。不瞒您说，这是我们精心为您准备的战斗套装。战斗套装？这几年来巨人进化了，出现了新型的变异种，他们穿上了无法切断的钢铁内裤，我们拿这些变异种毫无办法。这只是换了衣服吧？算什么变异种啊？就在这时，我们的大智者预言将会有一位36D的救世主降临，他能够打败这些变异的巨人，拯救我们。不会是我吧？我什么都不会呀、啊。虽然要是有我能帮得上忙的地方，倒是很乐意效劳。很简单的，你只要到巨人面前先，然后最后再一下，巨人就会羞涩而死。怎么样，来帮助我们吧。啊，这件事情太不方便做了吧。话说你随便找个谁不也一样吗？我们这一水的平板做不来这事儿啊。怎么办？他救我那又怎样？太羞耻了吧。坐吧，你可以的，白雪。啊，对不起，我果然还是无法接受。啊，立马走。卫兵，快拉住他。遵命。白雪公主，别往那个方向跑，几根刚被偷。说晚了。卫兵，快去查一下这个管道的出口。哎呀，这下怎么找他呀？薄荷王子，苔藓上发现白雪公主遗漏的一样东西。什么东西？快呈上来。就是这个。